这里是一个非常非常不火的 UP 主，也是一个非常悲催的 UP 主。如果对这个没有兴趣呢，现在就可以点击叉，然后滑走了。我来总结一下我为数不长的 UP 主生涯，大概是2015年或者是2016年在这边投了第一个视频，然后呢，那个时候沉迷于翻唱。但是唱歌水平又不好，所以呢没有火是一件非常正确的事情。后来呢又是一个非常非常奇怪的机缘巧合，就开始做了 ASMR 的内容。其实那个时候呢我在北京工作，然后我的工作呢其实是给公司的几档电台节目就是录制音频的，就说白了是一个电台主播。然后呢就又了解到了 ASMR 这样的形式，然后呢我就开始录制 ASMR 的音频。然后我本来以为我找到了我终身奋斗的一个事业以及我做 UP 主的一个方向，但是没想到由于一些大家都懂的你知我知他知天下知的一些原因， ASMR 在某一年被一刀切了，然后呢我失业了。然后呢中间我也有做过一些直播为了混口饭吃，后来也因为这个一刀切的事情就直播也没了嘛，就相当于真的是非常非常彻底的失业了。然后那个时候呢我就面临了一些选择，因为我那个就是直播虽然被一刀切了，但是我的合同还在，是吧？作为一个有契约精神的人，我就只能等等到那个合约过期，然后又想要不要就是去找一份工作呢。但是那个时候呢就是网易云那边又可能跟我说以后可能他们那边也会做也会上线那个音频的直播，我就想那到时候试一试吧。然后你知道我有多悲催吗？就本来我是打算制作音频直播的，然后我等的那段时间也等了，就是该耗完的合同的时间我也耗完了。突然之间他们那边又就怎么讲，就好像又开始不管我们这些个人的主播了，就是也没有扶持啊，也没有什么对接的。我去问了一下，意思也就是说啊，你要么就是加一个公会，或者就是你就自己播嘛，反正就软件就在那，你自己播呗。然后我就觉得啊，我又被抛弃了，就是这样子。然后我又想了好久，那我应该做什么呢？然后我就有尝试去做 vlog， 然后去做那种旅游啊、探店方面的视频。那个时候呢，也是朋友介绍嘛，在西瓜那边也是那个跟编辑有对接啊，什么也有商讨一下，就是未来的一些发展的路线什么的，包括还给我认证了一个旅游的视频达人。然后大家知道疫情来了，就是我还没有做几期视频，就突然之间你门都出不去了，就很尴尬，就是真的是做啥啥不顺。然后呢就非常漫长的一段疫情期间，那时候也不知道这疫情什么时候结束嘛，当时还想着应该比如说停个3-4个月啊或者半年的还能重新再做这个方面的内容。然后现在发现都这么久了，都2021年了，还是要戴着口罩就是出门。然后与此同时呢，我其实一直有在那个继续更新就是 ASMR 的音频，就是 ASMR 解禁之后哈，我还是有继续更一些音频的。然后呢又遭到了很多恶意的举报，导致我的电台也被封掉了。然后我就开始想，哇，我到底是经历了什么。然后这个这么多年过去了，当年跟我一起参加过什么线下活动的那种 UP 主，当年他们粉丝数还没有我多，现在都已经几十万粉了，我已经成为了一个被人抛弃的小透明。然后我现在就也不知道到底应该干嘛，我是不是选错路子了？而且我这个性格是根本就不适合当 UP 主，毕竟以前所有线下活动的时候他们都会吐槽说啊，新的知识那都挺好的，就是太怂了呀，啊，我这么怂的性格，天哪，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办了，然后脸皮又太薄了，我是不是真的一开始就选错了路呢？然后现在就是有继续努力学习唱歌，我现在翻唱还是有很大的进步的，然后也有学钢琴啊什么的，其实我挺想做音乐方面的内容的。但是经历了这么多次的失败，我觉得我应该要慎重的考虑以及用科学的态度来正确的
判断一下我应该从事什么道路，所以我决定今天我们来做一个职业测试。这个测试叫什么霍兰德职业兴趣测试，我也是偶然看到别人就是推荐的，然后我来看一下它有多少道题目啊。本次测试一共60题，那很快，当它那个5秒钟1题，那也就是300秒，300秒是5分钟吧。对，哎，我不能思考，我要凭我的直觉来判断。我的第一反应，看到题目的第一反应，第一题，我讨厌跟各类机械打交道，当然我很讨厌。第二题，我喜欢成为人们注意的焦点，怎么说呢，成为 UP 主啊，还是希望大家注意我的。第三题，我喜欢在做事情前对此事情做出细致的安排，这个怎么说呢，我只会有一个提纲，我不会做特别细的，那就算不同意吧。第四题，我喜欢把一件事情做完后再做另一件事。呸，我完全不是这种性格，我总是这件事情做到一半，嗯，那我们去做另一件事情吧。哎，我觉得这是一个不太好的习惯。先选上不同意，嗯。下一题，有一些人太霸道，有时明明知道他们是对的，也要和他们对着干。他们就算是错的，我也不会跟他们对着干。天哪，不同意。提交，是提交不了吗？什么情况？哦，还有性别，那我先把我的个人资料大概的填一填。你的职业兴趣类型属于艺术型、社会型、研究型。我看看最突出的一点是艺术型，这最高的既然是艺术型，我们来看一下艺术型的这个讲解啊。具有此类倾向的个体，对具有创造、想象及自我表现空间的工作显示出明显偏好。啊，我找一下重点，喜欢艺术性的工作，如音乐、舞蹈、唱歌、演员、艺术家、美术家、音乐家、设计师、编辑、作家和文艺评论家等。这种取向类型的人往往具有某些艺术上的技能，喜欢创造性的工作，富于想象力。这类人通常喜欢同观念而不是事物打交道的工作，他们较开放、好想象、独立、有创造性。那为什么我突然觉得做出来好像我还是挺适合当一个 UP 主的呢？这是怎么回事？莫非我真的应该在这条道路上一直走下去？但是会有人给我3连吗？会有人给我投币吗？好，我决定了，明天也就是3月13号，哎，在这个我们来直播一场电台的直播，下午还是5点到7点，我来看一下我到底就是不是应该干这一行呢？那明天。